一窝收要8000啊？对，8000一只吗？对。哎呀，小乖，好像是那个养护的小哥来了。Hello， 小哥。啊，你好。哎，你拿猫过来的哈？对对对，我是拿猫过来的。好，等一下，我给你消一下毒再进啊。好，你来这边吧，来这边，然后看一下猫先，你还没有看到。全都是缅因的哈。对，全是缅因。好，这里面有几只啊？先看这边吧。一共有5只。5只猫的。对。好啊。哇，天哪，怎么这么好的？体型好大，这有2个月吗？有了。天哪！哇，这个嘴套这么宽的，你看这个小鼻段，这个毛量。天哪，你看这个吃这么多的，这裤子这么饱，刚吃过来呀？对对，可能是了。养的太好了吧？这平常都是吃什么呀？吃的什么猫粮啊？平常都吃的皇家猫粮。吃的皇家猫粮。对，确实小哥哥养猫真的很可以的哦，这尾巴也是过肩的。哇，看一下你弟弟妹妹好不好？太帅了吧，感觉是。哦呦，感觉错了，我还说是你是一个小弟弟呢。你这么帅，你竟然是个妹妹呀！而且这个颜色很浅的嘞，是可以的。要越狱了，是不跑？越狱了。这只脸更霸气，那只妹妹确实感觉很甜，这个绝对是弟弟了。我这只肯定没有猜错，确实这只是弟弟。你看这个体型，这个身段，哇，真的很帅。这一只猫超级好看。再来看下一只，哎，这只也是一个弟弟嘞。它的脸板，你看这个耳朵的耳位，还有这个嘴套的毛，哎呦，怎么还得咬人的？哦，这只也是弟弟啊，银虎弟弟。都很帅，你看那腿很修长，可以的，这品相都没问题的。小哥养的还挺好的，感觉看你没多大呀，因为感觉年纪小小的，这就养猫了，养这么多猫了吗？其实我一直都很喜欢养猫嘛，然后养着就开始买哦，看来也是有经验的老手了，家里好多猫的吧？对，可以。哎，这还有一只棕虎嘞，这是一窝的哈。对，这个棕虎好帅呀，这个肯定是弟弟。你看它这个耳朵好，嘴套也是很好的，好帅呀！这些猫都好的，平常都可以的，健康什么的都没问题的嘛。都没问题。猫癣啥也没有哈。对，其实看着养的是很好的，其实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一会儿要再做一下，仔细再看一下，做一下检查。你看这个毛量好顺滑呀。看来吃的好猫粮，小猫长得就是不一样，每一只都是这么的大体型。那缅因这是体型才2个月，你敢信吗？这才2个月的猫咪，这个也是一只弟弟的哈，这个是银虎的，它是属于这种颜色比较深的，这可以的。价格怎么说呢？因为价格咱们还没有谈，本身我这边太缺缅因啦，然后也比较急。这样吧，我这一窝的话就是8000块钱嘛。一窝收要8000啊？对，8000一只吗？对。天哪，这个价格有点太高了吧？其实我单只卖的话都是1万左右的。哦，要卖1万的。是。就是我实话说哈，小哥，现在这个行情确实8000没有那么高的。然后你看你给我便宜点，我这一窝都给你收了，到时候你其他屋的小猫到的话，我再给你收嘛。然后这个你看一下，价格给点优惠呗，因为这价格太高了，确实现在收不了。那6000吧，可以吗？6000。对。这样嘛，就是你后续的小猫的话，到时候看品相再给你收。然后现在我就先收这一窝，我给你说个价格，你看行不行？行的话，咱们就把这窝先给你收了。后续的小猫你出窝了，你再就给我带过来都可以的。品相确实是挺好的，你看这个嘴套子都很好，要么就是这个数4K，然后我给你收了。因为像现在的话，它这个我还要给做售后。对不对？我还要给质保，我还要给大礼包、猫咪用品什么的，成本都是在这里放着的。如果说我花个6、7千把这猫收了，你没办法，你看嘛。大概是多少？就这个啊，刚跟你说了，对呀，就这个。这样吧。就这个，到时候明天我就粉丝过来要拿了，因为确实是很，你看我的柜子都空了，一窝猫都没有了，全都是在问缅因的，确实这个品相也是很好的。确实是这样嘛，就是我家里其实也养了有好几窝的，就是也快
多了，就是到时候我一起拿出来就跟你统一片子。那你那几只的话，我觉得还是要再看一下品相。这个就今天就先这一窝呗，然后其他的我再看嘛。你到时候拿过来再看品相嘛。你确实没有看到猫的话，这个价格我不好跟你讲。也行吧。对呀，你这合作嘛，对不对？给一个优惠价格，而且这只品相确实，说实在的，小哥养真的很好的，确实能看得出来。这小猫就这样一收喽，我再让小助理再去做一下检查什么的，可以的哈。那咱就说定了，可以。别说了，小哥哥的5只缅因猫确实好帅呀，都是。要不要再看一下？再看一下，再检查一下，真的很帅。拿一个逗猫棒逗一下，看，哎呀，还可活跃的，很活跃的，可以的，不错的小猫。